这是一个古老的传说，天上的神仙三圣母爱上了人间的书生刘延昌，他不顾哥哥二郎神的反对，毅然下凡去追求人间的幸福生活。故事就从这里开始。妈妈，您为什么白天黑夜总是带着宝莲灯呢？啊，很想让它亮起来，但是现在不行。这盏灯不是一盏平平常常的灯，那它是？它是一盏神灯。神灯？
妈妈，它为什么是神灯呢？因为坏人都怕它，因为它能给好人带来幸福。妈妈，什么叫幸福啊？幸福就是妈妈跟沉香在一起呀。哦，我懂了。我和妈妈在一起最高兴。对，和妈妈在一起就是幸福。对，妈妈，那我们就让灯永远亮着。我要和妈妈永远在一起，永远都幸福。三妹，你终于来了。我来找我的儿子。妈！二哥，快把沉香还给我。还给你？你以为这是什么地方？我当然知道，这里是无情无义的天宫。三妹，不要再执迷不悟。你私奔下凡，触犯了天规，必须受到惩罚。我不过是要过普通人的生活，这一切与沉香无关呐。沉香是罪恶的结果。二哥，你不要忘了你自己是怎么来到这个世界的。我们的母亲，她也只是向往人间的幸福。才过去的事儿不要再提她了。可是沉香的父亲已经死了，你忍心再让她成为一个没有母亲的孤儿吗？私奔之罪天理难容。天理？哼，难道拆散骨肉亲情的也叫天理吗？现在说什么都没用，你只要把宝莲灯交出来接受惩罚，否则二哥，看在你我兄妹的情分上，把沉香还给我吧。以后我就是受苦受难万劫不复，也不会再来给你添麻烦的。休想！你不要逼人太甚。不是我逼人太甚，这只能怪你放着天神不做，偏要去做人。杨戬，只要你把孩子还给我，你做你的神，我做我的人，我们从此毫不相干。三妹，你听听，这是谁的声音？沉香，我要妈妈！三妹，还是为沉香想想，吹灭你的灯，接受天庭的惩罚。不管怎么说，沉香终归是我的外甥，又和我有一样的命运，我会好好照顾。Thank you.
沉香，把这个给你带上。咦，你怎么知道我的名字？我是你的舅舅。舅舅？我找了你们7年了。您真的是我舅舅？那我妈妈怎么从来没告诉我？是啊，你的妈妈怎么没告诉你呢？您是天神，我妈妈也是天神吗？是天神。舅舅，您知道我妈妈在哪儿吗？你妈妈，沉香，你忘了你妈妈，以后你就跟舅舅住在天上。不，我不要住在天上，我要回家，我要妈妈。别再提你的妈妈，她不会来看你。不，不会的，我妈妈不会不要我的，她一定在等我回家。沉香，你妈妈已经不在人世了。啊？她触犯了天规，受到了应得的惩罚。舅舅，您会带我去见妈妈的，对吗？舅舅，您说呀。你永远也见不到她了。不会的，我一定要找到妈妈。小猴，知道我吧？我可知道你，你叫沉香。老爷爷，您摔疼了吗？不碍事的，不碍事的。老了，不中用了。老爷爷，您怎么认识我？你也是我舅舅吗？你看看我这把胡子，还是你的舅舅呢。我当你舅舅的爷爷还差不多。那我是土地爷，大小也算个神仙，前知100年是后知100年呐。那您知道我妈妈在哪儿吗？啊，对不起，今天是见着你们一高兴，这老毛病犯了。来来来，我带你们去见识见识去啊。这是二郎神72般变化图，这儿画的是二郎真君显圣图。
我不喜欢他。其实我也不喜欢他。土地爷爷，您快告诉我，我妈妈在哪儿啊？那不是我不愿意告诉你啊，泄露了天机，我这个脑袋可就保不住了。可是，哎，这儿画的是唐僧取经的诗。他是谁？他就是大名鼎鼎的孙悟空啊，在花果山上折起了一面齐天大圣的旗子。后来啊，玉帝派天兵天将捉拿他，孙悟空武艺高强，把他们杀的是落花流水。嗯，孙悟空还和我舅舅打过仗呢。按说二郎神是斗不过孙悟空的，可是太上老君用乾坤圈暗算他，哮天犬乘机偷袭，你舅舅就把孙悟空给抓住了。哼，我舅舅好赖皮。后来呢？后来啊，来来来，你跟我来。后来就是在这儿，孙悟空触犯了天规，被压在五行山下了。天规都要被压在山下。舅舅说，我妈妈犯了天规，她会不会也压在山下呢？您说呢，土地爷爷？嘿，好聪明的孩子呀！这么说，我妈妈没离开人世？哎，她被压在华山底下，永世不得翻身的。这可都是你自己悟出来的，可不是我说出来的啊！原来我舅舅骗人，哼！使不得，使不得呀！啊！我一定要救出妈妈。土地爷爷，您快告诉我，怎么才能救出我妈妈呢？哎，这个我可帮不了你呀。又是天机？那不，这倒不是什么天机，实在是我没有这个本事啊。不过，你可以去找孙悟空，他法力无边，一定能够帮你啊！孙悟空还在五行山下吗？哎，他早就不在了。后来他随唐僧西天取经，已经立地成佛了。土地爷爷，那到哪儿才能找到孙悟空呢？哎呀，要找他可难喽。这成了佛是无处不在又处处都在，在是不在，谁知道在不在呢？不管他在哪儿，我一定要找到他。有志气。来来来，我告诉你一个诀窍啊。来，不好，有人来了。哎，土地爷爷，记住，只有孙悟空才能够指点你救出你的妈妈。哦，一定要找到你。哎，精诚所至，金石为开。小猴，你明白吗？你到底懂不懂啊？哎，宝莲灯，是妈妈的宝莲灯。
咦？二郎神的，连我们都是，就是东西。不过我们得谢谢您，要是没人来偷东西，我们永远也活不过来呀、啊。直挺挺的站了上千年了，真够寂寞的啊！是二郎神怪罪下来，我们两个就永世不得翻身了。不给，宝莲灯是我妈妈的，被二郎神抢走了，二郎神才是小偷。好小子，你敢骂二郎神，你想尝尝当肉饼的滋味吗？啊！不要！哎呦！我只是一个好，嘿，小猴。
快抓住他！啊！啊！是被他们抓上来的，哦，你也是被他们抓来的，敢妹，他们为什么抓你啊？为了逼我们雕神像。什么神像？二郎神的石像。哼，又是我舅舅干的。我的家在西京山下，我爸爸是部落的头人，在西京山上有一块好大好大的石头，爸爸说那是女娲补天留下来的神石，可是二郎神非要逼着我们把大石头雕成他的模样，我爸爸不答应，二郎神就降下灾难，毁了我们整个部落。学本领打败他。好，在这儿躲着呢，快上！就像跟我来！没路了！看你们还往哪儿跑啊！家，等等我，等等我！哎，真心话，全凭三寸烂舌头，马屁拍得他腿抽筋，老虎嘴上卡点油，东西南北混饭吃，坑蒙拐骗最拿手，我最拿手。哎，小孩，闪开，别挡道啊！叔叔，请问谁是你叔叔啊？啊，我叫威震九州，横扫四方，招神驱鬼伏魔，降妖八面玲珑的霹雳大法师。您的名字太长了。那你就叫我大法师好了。大法师，我想打听个人。哎，小孩子家家的没规矩，红口白牙就想向大法师打听事儿。告诉你，
我的信息可是没有免费的。可是我没有钱呢。嗯，那您有什么好东西吗？我只有一盏不亮的宝莲灯，不过不能给您。来来，我看看，我看看。什么破东西？啊！不许你这样说我妈妈的灯。嗯，这小猴不错嘛。他是我的好朋友。嗯。那好吧，小孩，我也不是小气人。你想打听谁吧？您认识孙悟空吗？孙悟空？你找他干什么呀？我想求他帮我救出我妈妈。哦，你妈妈怎么了？她被压在华山底下。啊，您不认识孙悟空啊？啊，认识认识，何止认识啊？我还是他师傅呢。你骗人，孙悟空的师傅是唐僧。哎呀，小孩，这你就只知其一不知其二了。想当年孙悟空拜唐僧为师是他被压在五行山下以后的事儿。那以前呢？以前以前的师傅就是我。那孙猴的本事还是我教他的。小猴别闹。大法师，那您肯定知道孙悟空在哪儿了，您快告诉我吧。哎呀，小傻瓜，遇上我了还找什么孙悟空啊？今儿个算你运气好，待我教你一招穿山术，你就能钻进山里救你的妈妈了。真的？哎呀，什么真的假的呀？真做假是假一真，假做真是真一假，真真假假假假真真，你是一试便知。来来来来来来来，站直了，闭上眼睛，我来教你念咒语。阿玛尼莱蒙，阿玛尼莱蒙，阿玛尼莱蒙，念。哎呀，太难念了。哎呀，这有什么难念的，就是安巴米莱梦吗？哦，安巴米莱梦。哎，对对对对，好好好，快快快，低着头转过去，你就能穿山而过了。嘿，小猴别闹，我待会儿就能学到本领救出妈妈来了。对对对对，小猴别闹，咱们来看看热闹。妈妈，我来救您了。哎呀，说你傻，你真傻，你傻我不傻，骗只小猴我去耍，走喽！啊，走走走，游游游，不学无术不发愁，逢人不说真心话，全凭三寸烂舌头，马屁拍得他腿抽筋儿，老虎嘴上卡点油，东西南北混饭吃，坑蒙拐骗最难。你是什么人？哎，沉香，你怎么知道我的名字？我不光知道你的名字，我还知道你手里的宝莲灯。来来来，借我瞧瞧。不，我还赶路呢。沉香，你给我站住！沉香，哎呀，你别跑啊！你管一下拍一声。我追。我追不上了！
您没事吧？谢谢孩子，好孩子，来，乖，吃吧，吃吧。谢谢老婆婆。不谢。快来了啊！开始吧。小猴耍高难度的把戏啊！妈妈，小猴在喘气啊！真造孽！这个道士心够狠的，是啊，心太狠了。就是啊。小猴，哎，各位，哎，各位，有钱的捧个钱场，没钱的捧个人场吗？这是我的小猴，哎，这是谁家的小猴啊？有人管没人管呢？啊！你偷了我的小猴，你还要骗人？哎呦，小猴，我好想你啊！哎呀，坏我的好事儿！哎，我让你尝尝我的厉害！这个。
圣，大圣，你躲到哪儿去了？哎呀！又疼死我了！你这老头瞎嚷嚷什么呀？哎呀妈呀！哎，大圣啊，我找你找的是好苦啊！苦乐自知，福祸自省。你找我做什么？嗨，还不是为了沉香那孩子吗？他找你可比我找你苦多了，我看着他心里头难受啊。大圣啊，我知道你是想磨练他，可是人家还是个娃娃呀，那磨一磨差不多就成了。什么？那万一要磨出个三长两短了？还是那个老毛病啊你。不是，我是看见你高兴，一高兴就过敏，不碍事的。我说的是你糊涂的老毛病，一点儿也没改。几千年都过去了，怎么一丁点儿都不改呢？你不是把那八个字给他了吗？那还啰嗦什么？他够诚心的了。精诚无量，机运不到，不可强求啊。可是大圣，你就忍心看着沉香遭这么大的罪过吗？小忍成人，大忍成佛。你看我老孙不就忍成佛了吗？我早就看出你来了，你是成佛了。两眼一闭，什么都可以不管。人家娃娃可是肉做的，比不上你这石猴的精折腾。你今天咱们说清楚，你到底是管还是不管？不管。你不管我管，反正我不管。反正我老土地再修炼一万年，他也成不了佛了。我练不成更好，免得到时候练出一副铁石心肠来。你说什么？哎呀，久了，沉香那小子也不知道是死是活呀。他好不了，咱二爷好吃好穿的带他，比亲儿子还亲，他也太不识抬举了。就是，整个一个不识好歹。哎，你说这小孽种能跑到哪儿去啊？就算他逃到天涯海角，也逃不出咱二爷的千里神眼呢。小猫孩子，敢跟咱二爷斗，打死他那不跟打死一只苍蝇似的？哪儿？哎呦！算了，咱二爷大人海量，不和他小屁孩子一般见识。哎，由他去吧。Thank you.
天上的星星多么美丽，可是没有你，一切都没生气。每一个孤独的深夜里，你是否知道我默默地思念你？我不愿只在梦里见到你，因为爱着你，我不会再哭泣。我不愿只在夜里思念你，拥有一滴爱，相信我会创造奇迹。小猴，你去哪儿啊？哎，小猴！啊，师傅，师傅，我总算找到您了。阿弥陀佛。师傅，我妈妈被我舅舅压在华山下已经七年了，求您教给我本事，打败我舅舅。救出妈妈。什么妈妈舅舅，你们自家的事儿找我做什么？可是我舅舅是二郎神呢。我知道只有您能打败他。当年要不是太上老君和那条恶狗。当年，当年有我，现在无我。小施主，你来的不是时候啊。啊，小施主，我现在已经不再打架了，更不会教人打架，你找别人去吧。师父，师父，求求您了，天底下只有您能打败我舅舅，只有您能帮我救出妈妈，只要能救出她，就是死也心甘情愿。小施主，你找错人了，我已经跳出轮回，修成了正果，生死之事与我何干。师父，您总该知道没有妈妈是多么痛苦的事儿吧？我不知道。啊？我知道了，你没有妈妈，失去妈妈的痛苦，你永远也不会明白。我不明白。你怎么知道我没妈妈？啊，没有妈妈哪来的我？都说我是石头里蹦出来的，我才不信呢！他肯定是得罪了哪个恶魔，被压在什么山底下，肯定是这样。你才离开妈妈七年，你就这么痛苦，那么痛苦。我一生下来就没见过妈妈的面儿，我的心情，你们谁能明白？只知道妈妈在哪儿，我就是把天捅个窟窿，我要把她救出来。
你哭什么？你也没有妈妈。哦，对了，你也是石头里蹦出来的。对，咱们一样。妈妈，妈妈，快帮帮我吧，妈妈，妈妈。孩子，你要明白，没有人能够代替你，一切都要靠自己，懂吗？可是我的力量太小了，没法打败舅舅啊。人要想胜过天神，必须依靠智慧和爱，这些是天上所没有的，所以我才要到人间来寻找。好孩子，用你的心去寻求帮助吧，用你的智慧去获得力量，妈妈相信你能做到的。我懂了，妈妈。当他重新被点亮的时候，你就能获得神力，战胜你舅舅了。到那时，我就能见到妈妈了。还是你有猴样子，打从俺老孙成个佛，这身上干净的连个虱子都不长，不长虱子身上就不痒痒，可不挠痒痒还叫什么猴啊。那娃娃又回来了。师父，我回来了。去便去，回来做什么？回来问师父一个问题。我知道师父已经看破红尘，不愿再管身外闲事了。不错，我已经跳出三界外，不在五行中了。可是铲除邪恶，维护正义的事，别的佛可以不管，师父怎么能不管呢？为什么？因为师父不是一般的佛呀。对，正因为师父是斗战胜佛，所以绝不会对世间的不平坐视不管的。而且师父是从石头里生的，没有母亲的痛苦，你一定比别人体会得更深刻。我，师父，我相信你一定会帮助我救出妈妈的。我说过，我不收打架的徒弟。我已经想通了，光靠拳击手打架的本领，是救不出妈妈的。哈哈，好小子，果然聪明。哎呀，老孙没看走眼，你的事儿我帮定了。不就是他二郎神吗？他的劫数算到了，我今天不把他打得满脸桃花开，他就不知道花儿为什么这样红啊。师父，您真的收我做徒弟了？我说过吗？谢谢师父，谢谢师父。哎呀，师父，您能点亮这盏灯吗？不，这是一盏神灯，我可点不亮。灯和人一样，人无心则死，灯无心则灭。灯心让我舅舅给毁了。灯在人中，心在灯中，人心不死，灯心不灭。师父，我怎么听不懂？哼，到时候你自然会明白。沉香，你可听说过有一匹和我一块去西天取经的白马？哦，我知道，它是唐僧的坐骑。不错，白龙马至今还没有归宿，我把它送给你，它可以带你到一个燃烧着大火的湖边，那里有一块神石。神石？你要想办法把神石推到火湖里，铸成一把斧头，这把战斧能帮你完成心愿。多谢师父。沉香，你是要和谁去较量？你心里可一定要明白，那可是非同小可呀。徒儿明白。精诚所至，金石为开，这八个字你要时时牢记呀。师父的话徒儿字字记在心里。好，一路保重。
俺老孙去也。可以回去了，完成石像得需要一个新的头人。啊，我爸爸他。如果不能按时完工，整个部落的人将和他是同样的下场。爸爸！爸爸！嘎妹，从今天起，你就是我们部落的新头人。是，不是我不接受您的托付，只是我不能带着大家去送死啊。哎，生死在天，哪里由得咱们决定？人的命运不能由天来操纵。好吧，既然二郎神把我给放回来了，也就由不得他了。我师父孙悟空告诉我，只要将石像推入火湖，铸成一把神斧，我就能和二郎神斗了。靠你一个人能行吗？但我和你一样没有退路。我们来帮助你吧。今天是我们的望月节，你来和我们一起跳舞吧。
亮了。这是给你们的最后一次警告，如果不能按期完成十项，你们的下场就和这个月亮一样。来喂狗吧。行了，沉香，我让二郎神看到，世上还有不敢向他屈服的人。呀呀！哎呦！啊，沉香，我也要叫二郎神看看，世上不肯向他屈服的不止你一个人。香，你违抗天庭，罪孽深重，我绝不能饶了你。舅舅，你害了我妈妈，又害了这么多无辜的人，今天
就是来和你决一死战的。来吧。让我见识见识你的本事。任何人的性命都掌握在我的手里。嘿，走呀！不，你手里什么都没有。你的本事再大，也逃不出我的挥天披风。你的功夫是从哪儿学来的？我的师父是孙悟空。孙悟空？对，但他没教给我功夫，而是教给我做人的道理。我不信，学学做人就能和天神斗。舅舅，人和神是平等的，请放了我妈妈，今后再也不要伤害任何人了。只要你答应我，你还是我舅舅，我们一起和平的生活不好吗？少啰嗦，你和你妈妈一样触犯了天规，是难逃上天的惩罚的。怎么样，沉香，还是快快的交出宝莲灯，我让你死得痛快点。宝莲灯，快给我把灯拿下。
福。孩子，妈妈，妈妈，我已经长大了。你知道。俺老孙去也，不管风雨的大小。妈妈，您看。